大家看，这是教练的小臂。小臂呢是在使用拳法里面是没有手的，没有腕的。那也就是说，这边是平的啊。我们要求我们动作如果是有这个就叫侧腕啊。所以呢，就是你也可以说这个力在传导的过程当中，它有断劲儿了啊。我们是在太极拳里面少有的这样的动作，它跟其他的拳不同啊，其他的拳可能有这个啊，有这个，那我们使用拳法里面没有啊。有什么呢？涉及到手有一个叫七寸刀，这个七寸刀是指的哪里呢？就是你的小手指的掌根，一直到这里的一寸的距离，这个地方叫七寸，叫七寸刀啊。所以当我们做基本功的时候，啊，我们说今天以正圈为例啊，我们这个手是直的，是平的啊，这个叫平手的部分，也就是说是七寸刀。那么这七寸刀是怎么来的呢？就是我们使用拳法里面有个叫坐腕，坐腕呢就是把你的手掌啊伸开，伸开的时候涉及到了一个瓦楞掌，瓦楞掌就是一个这个形状，以中指为轴。这个无名指扣进来，小手指扣进来，食指外摆，也就是说，它有一个坡度，有一个坡面儿。这个坡面儿呢，非常像什么呢？像这个最传统的那个风扇的风叶儿，风扇的那个叶儿啊，是这样的啊。这样你看，未来可能有拳的时候，它可能是这样走的啊；禅师的时候，它可能是这样走的。所以呢，这个是我们的瓦楞掌，瓦楞掌呢就是。这个是不改变它腕子的方向，也就是这样，不改变它，这就改变了。到这里以后呢，就是它只要是直的，我们这个叫坐腕啊，就是把这个手腕坐在这个小臂里面啊。那这个是瓦楞掌，我们平时的手型是这样的，所以这个地方有形成一个窝啊，这个是我们刚才所说的一个要讲的涉及到正圈的第二个术语，第一个。啊，是七寸刀，第二个瓦楞掌。